弘一大师之仪。文图啊，你成功啦！我哋成功啦！孝公啊，我做成点啊？唉，仲使讲嘅，好成功啊！啊，系啊，要出去谢幕啦！啊，系啊，要出去谢幕噶，嚟谢幕，吓唔使啦啩？要噶，出去啦！嚟，我陪你出去。哦。各位观众，我哋春柳剧社演出白话剧。多谢各位捧场，现在我郑重介绍茶花女女主角，她就是李文图先生，她反串女角，这个是一个大胆的尝试。我们这次在日本演出竟然成功，多谢各位，多谢各位。好，我们现在请茶花女同大家讲几句说话。各位观众，我李文图初次在贵国演出，得到各位大力支持，令我好感动。我答应各位，以后我一定努力扮演各种角色来酬谢大家的。趁这个机会，我在这里宣布春柳剧社会继续上演《黑奴遇天禄》同埋《孤星泪》嘅，多谢大家，多谢大家。考谷啊，我好惊啊，终于渡过难关啦。所谓万事起头难啫嘛，以后我哋步入佳境噶啦。系就最好啦，不过中国人扮演西洋戏剧系历史创举嚟噶。系啊系啊，坐低坐低，饮杯茶先。文图先生，你饮杯茶先啦。唔该你，雪子。雪子啊，多谢你鼓励我，又俾我咁多帮忙。我有今次咁嘅成功，大部分都系你嘅力量嚟。乜说话？我都唔识嘢嘅。嗱，你抹下个面先，等我同你洗咗啲油彩佢。好啊。哇，文图，你好有艳福啊！有美人帮手啊！嘿，孝哥，咪讲废话啦！等阵我哋去宵夜。好啊，班手足啊执紧架生，等阵间先嚟嘅。我同埋佢哋嚟啊！嗯，你同雪子行先。咁去银座餐厅啦。好，雪子小姐，多多拜托啦，好好地同我招呼呢位茶花女先生啊！我知啦，啊，孝谷先生，茶花女先生，我哋行啦。哦，好啊。唉，今晚的天气真是好，一轮明月充满诗情画意。雪子啊，你欣不欣赏啊？雪子做什么不出声啊？啊，出声想着什么？哦，没啊，没什么。我知道了，是不是在想刚才套话剧的剧情呢？是啊，不过我觉得很奇怪啫。奇怪什么？你的日文讲得这么好了，你讲得又纯熟又流利，句句都清清楚楚地令到观众很明白，很感动。做话剧当然要清楚明白，人家才知道你做什么的嘛。那就是，你真的好本事。你睇个月光咁靓，不如坐低欣赏下啦，好吗？好啊。啊，系啦，《黑奴遇天禄》同埋《孤星泪》系世界名著嚟，可惜我都未曾睇过原著。呢两本书嘅内容好好嘅。系讲乜嘢噶？嗯，系叙述美国嘅黑人奴隶俾人欺负嘅情形。作者骄傲，描写得逼真动人，资料又充足。哦，咁孤星泪呢？
孤星泪就是讲一个孤儿的真实事迹，好悲惨的。孤儿院的生活可以说惨无人道。咁后来点啊？后来佢遇翻亲人，然后才过翻啲好生活啫。哦，啊，系啦，我想问下你啊，点解你咁中意呢啲充满悲伤意味嘅小说嘅？系因为呢啲系现实生活嘅写照，人生系充满痛苦，不过我哋要克服佢，同时亦都应该反映俾观众知道。哦，原来系咁。戏剧是反映人生的，看戏不单止是娱乐那么简单的。那我明白了，真的很有意义。是啊，很有意义的。我们春柳社这么辛苦才能够在异国上演，当然要找一些好的剧本才能够感动人的。以后我要好好地跟你学习。你太客气了。哇，月下谈心，款款心谈，认真诗情画意啊。校局咪讲少啦。各位同学，你导师下课啦。哈，这个老师好后生啊，三十零岁，不过着起灰布长衫、黑色马褂、布袜布鞋，又话是留学生。浅二郎，这位老师好有学问的，他在日本留学了四年，对美术戏剧好有心得的。我知道，正话我听到他讲课都好有资料啊。我下面转听过好多人讲学，以佢最满意㗎喇。佢备课功夫好够嘅。我浅二郎喺日本咁远嚟中国留学，都係想学嘢啫。有好老师真係有缘分。好，以后要请佢多多指教啦。啊，老师埋嚟啦，老师埋嚟啦。老师，老师。我藤泽浅二郎是由日本来中国跟李老师学习的，请老师多多指教。浅二郎，你这么诚恳，一定可以学到很多东西的，以后我们多些研究。是，多谢老师。哎，夏面尊、啊、有没有见到苏曼殊？有啊，苏曼殊大师现在正在大堂等老师你见面。哦，那我出去呢。苏曼殊啊，这个人是不是写《段鸿灵颜记》那个啊？是啊，就是他了。啊，我也想见一下他啊。你一起来啊。好啊。哈哈哈，李文涛，你居然做了老师执起教鞭啊。万殊师你好。你好。啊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日本一别都已经成年的了。记得。我还成日念你的大作添。念我的作品？嗯，哪首啊？听住啦，烟雨楼头赤八宵，几时归汉浙江潮，望鞋破碎无人识，踏过樱花第几桥。好嘢，好嘢啊，真係多谢你欣赏啊。我仲拜读你好多作品添啊。不过、啊、不过嘿，咁我知啦。你有啲唔係好同意嘅，係咪呢？係，有啲我认为唔使讲，无谓讲㗎嘛。嗯，见仁见智㗎啫。欸，我想食雪糕同埋食嗰啲嗰啲咩糖话、啊、欸，咖啡色嗰种啊。哦，朱古力糖㗎嘛。係係係。有呢度有得卖。天津係大都市、啊、有雪糕又有朱古力糖，乜嘢、嗯、都有得卖㗎。等我请下嚟。欸，好啊好啊，咁而家去啦。我作咗好多诗添啊，念咗俾你听咧。我唔止识念经噶、啊。等阵先啦、啊，夏面尊、浅、二郎、啊，大家一齐去啊！我请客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多谢多谢多谢。我浅二郎最中意食嘢嘅，又中意听嘢，今次啱晒咯。咦？嗰、那个人神色匆忙。啊，李老师啊，好似揾你咁噃。哦、啊。文道兄。系啊，系陈经理啊，系我铺头嘅经理嚟嘅。文道兄。
有啲事想话同你商量下。陈经理，搵到嚟呢度咁紧张啊！我约咗朋友噃。唔系咧，好大件事啊！不如咁啦，等阵你先再参加佢哋啦，好嘛？我同你讲两句先啦、啊。李老师啊，如果你有事，你办你嘅事先啦、啊。我同浅二郎带万殊大师去食雪糕，你等阵至嚟啊。咁啊，咁啦，我哋去天津餐厅啦，好嘛？好，好，咁等阵见啦。好啊，好啊，等阵见啦。陈经理。咩事咁匆忙啊？入嚟坐低先讲啦。好大件事啊，好大件事、啊。你抹干啲汗，慢慢讲啦。文图兄，天津嘅盐商通通倒台啊！倒台？系啊。佢哋倒台有咩咁大件事啫？当然同我哋铺头好有关系啦。佢哋倒台失败，关我哋咩事啊？我哋都系盐商啊嘛，我哋经营嘅二善园钱庄，全部投资喺盐嗰度，有成50万银币噶嘛。50万银币？系啊，咁大哥知道未啊？知道啦，佢而家好彷徨，都唔知点算好，叫我马上嚟通知你。你贫乡都嚟咗啊！贫乡都嚟咗？系啊，李老板啊吩咐我周围通知嗰啲股东，话今晚系7点钟开会，而家都4点啦。咁啊，咁好啦，我7点前去到铺头啦。嗯嗯，系咁啦，咁我先走先啦吓。嗯。文图兄，贫香，你嚟咗啊？系，文图兄，你嘅一切我时时都有留意嘅，不过就唔敢骚扰你啫嘛。咁点解你而家又肯嚟？我一直都有留意你嘅，上个月你由日本翻嚟，我都知道，不过我又系唔想骚扰你。哦。我知道人生知己是不用时时见面的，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嘛。咁你不要误会，我不是想同你亲近，不过关心你呢就无可避免了。当我一听到陈经理讲起你铺头失败，被人拖累损失了50万的消息，我就情不自禁要即刻同陈经理嚟睇下你啦。多谢你咁关心我，不过我而家有啲心烦。我唔会骚扰你嘅，你唞下啦。我想睇下《金刚经》，清醒下。好啊，咁等我同你攞本《金刚经》啊。唔使啦，我随身有。樱花飞真分第32，须菩提，若有人以满无量阿僧祇世界七宝持用布施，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发菩提心者，持于此经乃至四句偈等，修持读诵，为人演说，其福胜彼。云何为人演说？不取于上，如如不动，何以故？一切有为法，如梦、幻、泡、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佛说是经已，长老须菩提及诸比丘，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闻佛所说，皆大欢喜，信受奉行。你念最美嗰一品啊？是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、幻、泡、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是，那你就要看开一点了。我会。
而家我要去铺头。好，我哋要翻屋企啦。咁你保重。保重。